那培养一个人才要很多时间，所以政府这次的财政银行也是把那个学前教育啊也纳入这个国家教育主流里面，因为大家知道这个学前教育是非常重要的，很多的西方国家他们很小的时候啊都给他们去上学了，四岁就三岁到四岁啊，就会给学这个小孩子去上学，因为这小的时候小孩子的吸收能力很强的，那时候如果你三岁的时候能够把他性格啊给他改善的好的话，那将来的性格就会向好的发展，因为一个人家讲啊，三岁定八十岁嘛，所以他三岁之前的性格啊，如果你把他好的性格把他所谓灌输给他的话，他就会一直到八十岁都是一种很好的性格啊。啊，这个所以这次政府就在小学前教育的时候已经把这个小孩子啊把他灌输好的那价值观，使到他们长大之后能够这个国家贡献他们的才干。所以这次教育，因为马来西亚为什么这么注重这个教育，你看到这次啊我们副首相啊做教育部长啊，你看回历史啊，副首相很少是做教育部，他之前有做过教育部长啊，一般上然后才是做副首相，不这次是反其道而行哦，常常一个副首相啊做教育部长，什么原因？就是拿去非常注重教育，因为教育将是决定我国未来的竞争最主要的一个部门啊，所以这个重任呢一定要给他副首相，教育部长的责任多么重大，所以这次首相。啊，第一次违反传统啊，把教育部长交给副首相做。一般上，副首相做什么职位啊？一般上做内政部长啊，做国防部长，或者是做这个财政部长啊，从来没有试过做教育部长呢。啊，这是因为那就要拟定一个新的经济发展模式，就是说不要依赖工业。不要再依赖我们的石油，因为石油只有20年就用完了啊，不能再依赖石油啊，不能再依赖出口，所以他现在要发展一个新的经济模式，主要是靠什么？靠人才，因为大家知道他现在我国的经济58%是靠这个服务业啊，他要把这个服务业在2015年之前啊提高到60%的这个国内生产总值的占有率啊，所以未来的方向就是服务业啊，包括选对了行业啊，旅游啊，旅游也是个未来之星啊，重点发展的。如果你要发展服务业，是不是靠人才？以前工业是靠什么？靠机器、靠技术，